2020年啊，是大陆发展极不平凡的一年。台商对大陆投资金额出现大幅增长，主要有三个方面原因。一是啊，尽管面临啊新冠肺炎疫情冲击等不利因素的影响，但大陆啊率先控制疫情，率先复工复产，经济增长率先由负转正。全年 GDP 首破100万亿，啊，100万亿元大关，增速呢达到了2.3%，占全球 GDP 比重啊升至17%，成为全球唯一实现正增长的啊主要经济体。二是，在世界经济陷入衰退的背景下，我们坚定啊推进两岸经济合作，持续落实落细31条、26条措施，为台胞台企啊提供同等待遇啊，营造更好的发展环境，出台11条措施，助力大陆台企有序复工复产达产，普遍实现啊稳定经营啊健康发展，不少台企还取得大幅增长。一些大企业啊持续啊这个投资增资，台企在大陆上市啊也形成热潮。三是，中共19届五中全会破化了大陆未来5年乃至15年的发展蓝图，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正式签署，中欧投资谈判协定如期完成，这些重大机遇和长期利好啊为广大台胞台企在大陆发展创造了更广阔的空间，也充分说明啊台湾经济发展啊离不开大陆，两岸同胞加强合作，台湾经济才能有更好的前景，台湾同胞啊才能有更多的啊这个获益和受惠。至于说啊这个民进党当局啊所谓的新南向政策啊，因为它意在啊这个为政治目的服务啊，违背经济规律，所以只会啊给台湾经济和台商台企啊造成损害。